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菲菲的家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葱烧手撕豆腐。这道菜超级简单省事，豆腐用手撕成块，两面煎一煎，浇上大葱丝和酱料，不到十分钟就搞定了。没有大葱，就用韭葱代替，和大葱烧的一样好吃。现在就跟着我们一起来做吧。先将一根韭葱，也就是 leek， 从中间切开，再斜切成略微宽一点的丝，放一旁备用。在一个大碗里，倒入一大勺辣黄豆酱，一大勺红烧酱油，一大勺料酒，一大勺蚝油，一点点盐，一点点白胡椒粉，三分之一杯清水，搅拌均匀。最后将葱丝放入，搅拌均匀，准备工作就完了。开始炒了，锅里放入一大勺油，将一盒中等硬度的豆腐用手撕成大小适中的块，放入锅里，撒一点点盐，让豆腐更入味，时不时晃动晃动锅，防止底部粘锅，煎几分钟，翻面继续煎，直至两面焦黄，没有什么水汽了就可以了。将酱汁葱丝倒入，翻炒均匀，煮一分钟左右，最后放一点水淀粉，翻炒几下就可以出锅了。是不是非常简单，没有任何技术含量，酱香浓郁，非常好吃下饭，试试吧。好啦，今天就分享到这，谢谢收看，下集见。